好，欢迎观看喵子讲堂。在生活中，是不是许多人都觉得空调外机在外面悬挂着就不用清洗了呢？这你就错了。空调外机长时间在外面悬挂着，就会积满了灰尘，也会大大增加我们空调的能耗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清洗空调的外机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第一个方法，我们可以用毛刷。用长毛刷清洗的时候，一定要用刷子沾上水，对着空调的室外机的鸡翅型铝箔散热片，也就是温度交换器冲洗干净。洗的时候要由上往下来回刷。第二个方法，我们可以用浇花用的压力喷壶装满水，对着空调室外机的冷凝器进行喷淋冲洗。如果脏污将我们的换热器的风路给堵塞了，可以用吸尘器来吸附。第三个方法，直接用清水冲洗。当我们清洗空调室外机的时候，首先要切断空调的电源，防止操作不当产生触电，然后可以直接用自来水上下的冲洗。那今天的小妙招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关注我们，或者在屏幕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次再见。